今天是 July 4th， 也就是美国独立日。我们等一下会去 Long Island City 的河畔，因为今天曼哈顿会有非常大的烟火大会，非常盛大。OK，Go。这个时候都已经封路了 ，Uber 司机放我们下来以后，我们要自行走到码头。非常幸运的，我们成功进来码头了，因为它6点之后就封了，而我们抵达的时间是5点20分，我们有抢到最后几张票，可以进到码头，不用在外面人挤人。我们的野餐也是超级美帝式资本主义的炸鸡。之后就是等待了，就等到9点半的烟火大会开始。经过了4个小时漫长的野餐、扑克牌桌游后，烟火大会终于开始了。
经过了25分钟的连续轰炸，烟火秀终于结束了。最后来给大家看看一下，当日地铁最后的盛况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喽 ，See ya。